漂亮 Tiffany welcome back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一周的视频工作室。我们过完了圣诞节，这一周新年快要到了，我们继续来学习毛利语。这期视频我想跟大家聊一聊有关新年的10个毛利单词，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我们现在开始吧。说到新年，第一个我想给大家介绍的单词就叫 Tauho， 的意思是新年。在这个单词里 Tau 的意思是年或者时间， Ho 的意思是新的，所以两个单词并在一起就是新年的意思。如果想表达新年快乐，大家记不记得之前我们在打招呼问候那一期里面有讲过 Ngamihi 问候祝福的意思。 Ngamihi o te tauho 新年快乐。迎接新年当然少不了放烟花，下一个毛利语单词我想给大家介绍的是烟花。 Pahu 爆炸或者是巨响的意思。在新西兰每年迎接新年都会在天空塔附近燃放烟花，放完了烟花，接下来就是新年的新的一天。那么新的一天用毛利语怎么说呢？记不记得之前我们学过的单词日或者是天、太阳叫 tera， 那么新的一天加上刚刚我们学的新年这个单词的新的 teraho， 新的一天。在新西兰，由于12月份、1月份正值南半球的夏天，所以庆祝新年的方式也异常的热闹。那么在这里，夏天的毛利语叫 Raumati。一般新年会比较炎热，如果我想表达新年的夏天太炎热了，那这句话就叫Kitemahara Rawa ite Raumati o te tauho。 那么在新年的时候，人们都会有新年愿望的愿望，这个词可以用 Manako 来表示。 Manako 不仅可以代表个人的愿望，也可以表达对家人或朋友的愿望。除了愿望以外，还有一个词叫希望，它和 Manako 很相似，叫 Tu Manako。 在这里 Tu 表示站立起立的意思，那 Manako 是愿望，所以希望这个词 tu manako。 下面一个单词，对于新的一年，为了实现愿望，大家都会例行一些计划，制定一些目标。那么计划这个词的毛利语就叫 mahere， 它是计划的意思。除了计划，我们也要制定目标，那么目标叫 fine。 当然了，制定了目标，我们也要敢于去尝试。新年就是尝试新事物的好时机。那么下面一个单词尝试，它的毛利语叫 Fakamato。 同样的道理， Faka 在这里是一个使动被动的前缀， Mato 是知道知识的意思，所以 Fakamato 这个词合起来就是去了解去尝试，让自己开始知道。比如说今年我会尝试学习毛利语，这句话用毛利语怎么说呢？我今天要讲的最后一个毛利语叫祝福的话，祝福的词语。那么祝福的词语是由2部分组成，第一个叫 mehi 就是祝福或者是问候。词语 kupu 就是单词，合起来就是 kupu mehi。 好啦，那以上就是10个我要给大家带来的关于新年的毛利 kupu， 希望大家新年快乐。我们下期见，卡基提亚呢。